痰饮咳嗽闭脉正病之第12。问：饮病有4种，是哪4种呢？老师说，有痰饮、悬饮、意饮、支饮。问：这4种饮病有什么不同呢？老师说，病人从前身体壮实，现在消瘦，水在肠间流动，能够听到咕噜噜的水声，这叫做痰饮。水饮形成以后，停留积聚在胁下，咳嗽或吐痰时牵引胸胁疼痛的叫悬饮。水饮进入体内后，逐渐泛溢于四肢，应当出汗时却不能出汗，身体感到酸重疼痛的，叫做意饮。咳嗽气逆，气息短促不能平卧，周身好像水肿似的，叫做支饮。水饮在心，患者觉得胃脘不疲满，又有水在里面悸动，并感气短，也不想饮水。水饮在肺，则出现上吐清咸稀漠，口干欲饮水。脾胃水湿所困，可见气短乏力，身体沉重。水饮在肝，则在胁下支撑胀满，打喷嚏且引起两胁痛。水饮在肾，水气上逆临心，则心下悸动不安。胃脘有流饮的患者，背部有大约像手掌大的地方感到寒冷。流饮在胁下的患者，胁下疼痛，并向上牵及缺盆，咳嗽时则胁痛加重。饮胁居于胸中停滞不前的患者，有气短急促、口渴等症状，若饮多又流于四肢，则可见四肢关节疼痛、脉沉的，未有流饮。膈上有痰饮的人，胸肺胀满，喘息咳嗽，可吐痰涎。并发作时发热、恶寒、腰背疼痛，眼泪自己流出，咳嗽时身体阵阵摇动，坐立不稳，这是膈上有浮痰的缘故。痰饮患者饮水过多，水流胸胁会突发喘息胀满，大凡吃少而饮水多的，水饮停于心下，严重者水气临心而出现心悸，轻者也会水饮逆肺，使人气短。双手都见弦脉，是虚寒之象，多在正要泻下后理虚时出现，只见一手脉弦，是水饮停留的脉象。肺有饮胁侵犯，其脉不见弦象，只是苦于喘息，呼吸气短。支饮也见气喘，不能平卧，同时呼吸短促，但脉象仍与平常一样。有痰饮病的患者，应以温性药调治。痰饮之胁停留在心下，出现胸胁胀满、头晕目眩的症状，用苓桂树甘汤主治。茯苓桂枝白术甘草汤方：茯苓4两，桂枝、白术各3两，甘草2两，以上4味药，加水6公升，煮取3公升药汁，分3次温服，小便即可通利。呼吸短促、水饮轻微的患者，治疗时应当利其小便，使水饮从小便驱除，用苓桂树甘汤主治，也可用肾气丸主治。患者脉象沉浮，未经攻下而想要腹泻，腹泻后觉得舒适，虽然大便通利，但排便后心下仍然坚硬胀满，这是流饮将要被排除，但因有潮血可流，不能全部从大便驱除的缘故，用甘遂半夏汤主治。甘遂半夏汤方：甘遂大者3枚，半夏12枚，以水1公升，煮取半公升，去籽，芍药5枚，甘草如枳大1枚，治。以上4味药，加水2公升，煮取半公升药汁，去掉药渣后，放入半公升蜂蜜共同煎煮，煮取8盒，一次性服下。脉浮而细滑，是伤于水饮的脉象。脉象弦数，是寒饮又邪热邪，冬季和夏季时令之气各助病气，病情错杂，难于调治。脉象沉而弦的，提示有悬饮在胁，因而胁内牵引疼痛。悬饮病的，用石枣汤主治。石枣汤方：原花、熬、甘遂、大戟各等分，以上3味药，捣细过筛，用水1升5合，先煮胀大枣10枚，取得药汁8盒，去掉渣，加入研好的药末，强壮的人服1钱匙，体弱的人服半钱，清晨空腹温服。服药后大便不通利的，第2天再多服半钱，便后痛快的，以迷舒敷养快的，以迷舒敷调。易饮病的患者，应以发汗法治疗，大青龙汤主治，小青龙汤也主治。大青龙汤方：麻黄6两，去结，桂枝2两，去皮，甘草2两，炙杏仁40个，去皮煎，生姜3两，大枣12枚，石膏如鸡子大，碎，
以上7味药，加水9公升，先煮麻黄，药液减少2升后，除去上末，再放入其他药，煮取3升药汁，去渣，温服1升，微微似有汗出的程度为好，出汗多的可用温粉铺身即可止。小青龙汤方：麻黄去节3两，芍药3两，五味子半公升，干姜3两，甘草3两，炙，细辛3两，桂枝3两，去皮，半夏半升，汤洗。以上8味药，加水1斗，先煮麻黄，减2升后，除去上末，再放入其余药物，煮取3升药汁，去渣，一次温服1公升。胸膈间有脂隐病，患者可喘胸胀满，胃脘部有痞塞感且按之坚硬，面色黑而晦暗，脉象沉紧的病已有数十天，医生曾用土下之法治疗都未治愈，用木防己汤主治。服药后如果痞塞已通，坚硬变软，则病可以治愈；如果胃脘部仍痞塞坚硬的，3日后还可复发，再服木防己汤疗效不佳的，适宜用木防己汤去石膏加茯苓芒硝汤主治。木防己汤方：木防己3两，石膏12枚如鸡子大，桂枝2两，人参4两，以上4味，加水6公升，煮取2公升药汁，分2次温服。木防己加茯苓芒硝汤方：木防己、桂枝2两，芒硝3合人，茯苓各4两，以上5味药，以水6公升，煮取2升药汁，去渣，再加入芒硝，稍加煎煮，分2次温服。大便稍有通利则病情可愈。心下有脂隐的患者，头目昏冒眩晕，非常痛苦，用泽泻汤主治。泽泻汤方：泽泻5两，白术2两，以上2味药，加入2公升水，煮取1公升药汁，分2次温服。因有脂隐而胸中感到胀满的患者，用厚朴大黄汤主治。厚朴大黄汤方：厚实1尺，大黄6两，枳实4枚，以上3味药，加入水5公升，煮取2升药汁，分2次温服。患脂隐病而呼吸困难的患者，用葶苈大枣泻肺汤主治，方见费用中。患呕吐病的人，呕吐后本应口渴，因呕吐伤津。未有饮邪而呕吐的患者出现口渴，是饮邪随吐而出，病情好转的表现。现在患者反而不敢口渴，是心下有脂隐的缘故，用小半夏汤主治。小半夏汤方：半夏1公升，生姜半斤，以上2味药，加水7公升，煮取1公升半药汁，分2次温服。患者腹中胀满，口舌干燥，这是常煎水饮葶苣所致，用己胶利黄丸主治。防己胶木葶瓜大黄丸方：防己、胶木、葶瓜、熬、大黄各1两，以上4味药，研末，用蜜做成丸药，每丸约5童子大小，饭前进服1丸，每日3次。稍有恢复后，口中即有津液润泽，若口渴，加芒硝半两，徒然呕吐，胃脘不痞满，这是膈间有水饮停留的缘故，同时可见头昏目眩、心悸不安等症状的，用小半夏加茯苓汤主治。小半夏加茯苓汤方：半夏1公升，生姜半斤，茯苓3两，益发4两，以上3味药，加水7公升，煮取1公升5合，分2次温服。如果身体瘦弱的人感到肚脐下有跳动、吐细痰黏膜，而且感到头晕目眩的，这是水饮病，用五苓散主治。五苓散方：泽泻1两1分，猪苓3分，去皮，茯苓3分，白术3分，桂枝2分，去皮，以上5味药，研末，米汤送上方寸比，每日3次，多饮温水，出汗后可痊愈。复方：外台、茯苓饮，治心胸有停痰宿水，吐出水后，心胸间虚弱，气满不能进食。本方可消痰气，使患者能进食。茯苓、人参、白术各3两，枳实2两，橘皮2两半，生姜4两，以上6味药，加水6公升，煮取1公升8合药汁，分3次温服，一次服完之后，约过步行8-9里路的时间再进服1次。常咳嗽的人脉弦，是有水饮冲力所致，用石枣汤主治。方见上。有脂隐病的人，咳嗽、烦躁、胸中疼痛的，如不突然死亡，病程可迁延至100日，甚至1年的，
宜用石枣汤治疗。方见上，患肢隐病的人，咳嗽久达数年，缠绵不悦，如果脉象虚弱的病情为顺，可治；脉象时大而数的，为脉症不服，愈后不良。脉虚的患者必然还会感头目昏冒、眩晕，这是因为有隐邪停在胸中的缘故，应按治疗隐病的法则进行治疗。病人咳嗽气逆，以致喘息不能平卧，可用小青龙汤主治，方见上及费痈中。服用小青龙汤后，痰多，口中干燥，寸脉沉，齿脉微，手足逆冷，觉得有气从小腹上冲胸部和咽喉，然后感觉手脚麻痹，面部发热像醉酒似的，然后上冲之气又下窜到阴部，小便困难，时时眩晕的患者，应当用汤葱5味。桂林5味甘草汤方：茯苓4两，桂枝4两，去皮，甘草3两，五味子半公升，以上4味药，加水8公升，煮取3公升药汁，去渣。分3次温服。服用茯苓桂枝5味甘草汤，冲气症状平复以后，患者反而咳嗽加剧，胸部胀满的，应用桂林5味甘草汤，去桂加干姜、细辛，以治其咳嗽、胸满。腺苷5味姜辛汤方：茯苓4两，甘草、钱姜、细辛各3两，五味子半公升，以上5味药，加水8公升，煮取3公升药汁，去渣，每次温服半公升，每日3次。服用灵甘5味姜辛汤后，咳嗽胸满的症状消失，但又再次出现口渴、充气症状的，是因为服用了细辛、干姜一类的热泻药引起的。服用药物后应该出现口渴却不渴的，是肢隐仍存在的缘故。肢隐患者于理当昏冒头眩，必伴随呕吐的症状，有呕吐的再加入半夏，以消除水饮。桂林5味甘草去桂加干姜细辛半夏汤方：茯苓4两，甘草、细辛、干姜各2两，五味子、半夏各半公升，以上6味药，用水8公升，煮取3公升药汁，去渣，每次温服半公升，每日3次。服上方后水饮消除呕吐停止，但患者形体水肿的，这是水气郁闭在皮内的现象，应在前方基础上内加入杏仁，以通肺气而行水。其实正本应加入麻黄，但因患者手足麻木，所以不用。如果违反禁忌而用麻黄，病人必然会出现手足厥逆。之所以如此，是因为患者血虚，麻黄又发育阳气使患者亡阳的缘故。腺苷5味加姜辛半夏杏仁汤方：茯苓4两，甘草3两，五味子半公升，干姜3两，细辛3两，半夏半公升，杏仁半公升，去皮煎，以上7味药，加水1斗，煮取3公升药汁，去渣，一次温服半公升，每日3次。服上方后，如果患者面色像喝醉了酒一样发热，这是因为胃里有热，胃热不断上冲，熏灼头面的结果，加入代黄以导热下行。灵甘5味加姜辛半杏大黄汤方：茯苓4两，甘草3两，五味子半公升，干姜3两，细辛3两，半夏半升，杏仁半公升，大黄3两，以上8味药，用水1斗，煮取3公升药汁，去渣，温服半公升，每日3次。先渴而饮水，然饮水后又呕出的，是水饮停在心下，属水饮病，用小半夏加茯苓汤主治，方见上。